不要到处看啊，不要到处看。喝水。就是人慌的时候就会心跳加速，然后包括口干，所以一直喝水。我觉得现在一轮有点不知所措，要找星座。我很紧张的时候，我也很喜欢喝水来让自己情绪比较平复一点。哇，你看有没有很高嘛？好像是到最高的地方了哟。啊，到最高的地方。我希望一轮今天可以在顶端的时候说出他那任务的三个字。我说了，说吧。就是我想对你，我想在这里，在这个摩天轮的最高处，嗯，跟你表白，嗯，我爱你，嗯，我也爱你。哇，你让我最感动的事情就是我在生活上的一些事情全都是你来的，然后我就感觉特别的愧疚，非常辛苦。就我经常脾气也不太好，每次吵架你就很包容我，认真的教我打游戏，然后才让我能拿到冠军。就我一半的功劳都是你的。好浪漫的他们两个。我觉得摩天轮就是有一种应该两个人浪漫约会的，我现在一个人然后看着他们撒狗粮。好，嗯，回去应该检讨一下自己平常这样对大家。我觉得这次算是蛮成功的，一轮展现了他克服自己紧张的事情，为了完成心爱女生的心愿，一个 good 很浪漫的约会。我特别开心啊，这是我们第一次就是纯约会，而且还是我一直想坐的摩天轮。就昆凌就是一个就天使，可能就是。